丰田皇冠的车主，请收藏这个视频了，可以分享给你的好朋友。所有13年前的皇冠锐志、雷克萨斯、凯美瑞、卡罗拉、雷凌点火线圈插头，公里数大的容易老化，一碰就损坏，可以直接更换插头，不用换线速，不用剪线。下边有视频教你如何更换丰田点火线圈拆线视频。第一步，把这个白色锁卡给撬开，从这个位置撬好了。你要去哪根线旁边，它是有个倒刺，用一根针把这个倒刺往外挑就可以出来了。只是把这个取开安装的话也很简单，然后把线插入插头里面。